小健将，你是我的足球小健将吗？是的，你就喝水就好了嘛，这样不容易一点，还开盖。好，快，继续踢吧，你的球在你后呢，球在你后面。嗯，让爸爸也来看球，欢迎参与。这小孩好小，他就开始踢了。嗯，也三岁了。啊，他也三岁了。在外面还更好玩一点，其实里面有点可惜了。外面这么屁，他们在外面。你一个人拿一支球踢啊？比赛好得多。晚上他们就会有其他的 game 了，他们先让他们 warm up 一下，可能。这个是你射门啦，哦，爸爸接球。你确认公司没事吧？没事，没会。高兴来看儿子打球吧。啊啊！高兴看儿子打球。很高兴啊！他们要开始玩这个了。玩 game 呢。Thank you.